一本小说里被迫害的配角觉醒后会怎样？会发疯。顶流当众说我身材没料，他不喜欢。我隐隐笑，可我就喜欢小小的，哥哥小小的就很可爱哦。后来女主在直播恋综上孕吐，热搜爆了，网友纷纷发问孩子是谁的。我瞥了一眼准备公开的男主，抢先一步对镜头阴阳怪气，这不很明显吗？当然是你们心爱的哥哥啦，哥哥用你们的钱养嫂子啦，还不快感恩戴德给哥哥打奶粉钱。后来我的嘴让恋综变成了大型娱乐圈爆瓜节目，观众纷纷倒戈，这才是我们爱看的恋综大女主爽文。我肤白貌美的一线女明星，除了性格做了点，无任何不良嗜好。此生最大的不幸就是犯了恋爱脑，参加了这档直播恋综。参加这档恋综前，我还觉得我这样的咖位去参加恋综会不会被圈里人瞧不起，直到助理给了我一张嘉宾名单。男一，如今的顶流沈佳旭；男二，新晋影帝贺以天；男三，当红小鲜肉周然；男四，天王歌星宋燕姿；女一，我，当红一线女明星江银；女二，歌后石曼；女三，影后黎佳；女四，18线黑料缠身的网红骆小小。好家伙，除我之外7个人，我认识5个。这档恋综简直大咖云集，仿佛圈里全是洁身自好的单身狗，请的每一位嘉宾都是圈内人。我懵了，我要是想和圈里人内部消化，我参加什么恋综啊？然而这还不是最炸裂的。当天晚上睡觉前，我洗完澡，美滋滋地趴在床上，准备找一本言情小说看，让我找找今晚的做梦素材。我拿着手机还没翻几页，就在一本小说的界面上看到赫然几个大字：骆小小。等等，这不是今天那个网红的名字吗？我今天看到名单还觉得奇怪，怎么会有一个18线艺人混入其中？还在想是不是这网红给节目组塞钱了。定睛一看，这还是一本写恋综的文。于是好奇心驱使我点开了这本小说，然后我觉醒了。原来我只是一本恋综文里的工具人，绿茶女配，用来衬托女主刷观众仇恨值的工具人。我所有的小心翼翼，在观众眼里都会被解读成绿茶行为，而这本书的女主就是骆小小，那个我以为给节目组塞钱进来的18线网红。看完这本书，我才发现她很厉害，真的很厉害。4个男嘉宾通通和她有一腿，她和顶流隐婚，怀了顶流的孩子，影帝是她的前任，天王对她爱而不得，小鲜肉默默暗恋她多年。我就说圈里人哪有这么干净。后来无论骆小小怎么炸鱼塘，只要我在一旁展示茶艺，观众就会把女主的海后行为定义为恋综大女主爽文。参加完这档综艺，我不仅失恋了，还葬送了演艺生涯，从口碑极好的国民女明星直接变成了心机绿茶女，最后的归宿直播卖货。我悟了，我收起自己的恋爱脑，开悟了。既然不让我好过，那大家就都别好过，大家一起毁灭吧。入住小屋第1天，节目组为了制造话题，要求我们晚饭后玩一个小游戏，说是为了加速的了解彼此。我把节目组给的手卡往桌上一丢，嗤笑道：节目组真是多此一举，我们大家不是挺熟的。影帝贺以天显然看不惯我这副做派，皱起眉，开口对我：小小和我们都还是第一次见面。我双手抱臂，将身子往后靠了靠，嘴角勾起一个意味不明的笑，将视线移到骆小小身上。骆小小的表情显然有些心虚，演技和影帝果然还是有弊。我挑了挑眉，哦，好像是呢，骆小姐，我的确不熟。坐在我身旁的石曼在桌下偷偷拉了拉我，似乎在提醒我这是直播。我朝她甜甜一笑，夹了一块鱼肉到她碗里。石曼姐多吃点，我待会儿可以问姐姐多久发新歌吗？晚饭过后，游戏开始。节目组先是让我们抽签，抽取自己的代表数字，然后根据数字编号，一一抽取节目组准备好的纸箱子里的问题。我们先抽取了各自的代表数字，我抽到的是1号。我在众人面前晃了晃手里的数字，然后把手伸进箱子里。我随便摸索了一下，抽出了一张纸条，问问6号，他算一个深情的人吗？一看到这个问题，我就忍不住嗤笑。噗！坐在我旁边的周然碰了碰我胳膊，疑惑道：你笑什么？我摇摇头，嘴角的嘲讽甚至没遮掩一下。没什么，
就是觉得这个问题有点好笑。接着，我抬眸，揶揄地看向影帝。6号，这张纸让我问问你，你对好马不吃回头草这句话是怎么看待的？贺以天的瞳孔明显震了一瞬，对上我的视线。2秒后，他低沉的嗓音响起，纸条里是这样写的。我笑眼弯弯，扬起纸条道，对呀，他让我问你是不是一个深情的人。贺以天的脸瞬间黑了下去，冷冷道，反正不吃回头草。接着又过了几轮，丙流抽到了我的问题，问1号，你对我的第一印象是什么？我想起小说里，我回答的是某次晚会，我和他坐在同一排，舞台上的光打下来时，我就觉得他很帅。但这次我不一样，我是钮祜禄江银。我起身打开电视，在众人疑惑的目光中，我调出了顶流选秀 C 位出道的视频。我朋友是你的粉丝，那晚他砸了300万送你 C 位出道，这是我第一次知道你。第一印象嘛，我朋友说你坚持初心，努力又上进，不过我的目光在他身上上下扫视了一番，现在看来也就那样。全场沉默。游戏结束后，热搜炸了。井号江银提醒沈佳旭勿忘初心，井号江银阴阳怪气，井号贺以天回头草，井号沈佳旭初心，井号。其中井号沈佳旭初心井号这个热搜的热度最高，几分钟便冲上了榜1。我之前就说他参加这档综艺就是自寻死路。就是啊，顶流也敢参加恋综，不出意外他才刚火2年吧。参加恋综怎么了？明星就不是人了？明星就不可以谈恋爱了？拜托，他是爱豆，又不是演员，粉丝辛苦打头，他跑来上恋综？你们真是被江银这种炒作咖给带偏了。沈佳旭参加恋综证明他没有欺瞒粉丝，他一直都是兢兢业业的小孩。反正我是脱粉了。晚饭过后，到了小屋发短信环节，请选出你今晚的心动对象，给他发送一条心动短信。于我们嘉宾而言，短信是匿名发送的，但是对观众来说，发送给谁，发送的什么内容都是公开透明的。我歪着头在几个男嘉宾里挑选下一个迫害对象，可弹幕却会错了意。江银怎么一副挑男宠的表情？我怎么感觉他在选妃？笑死了，这个嘲讽的表情，我以前怎么不知道江银是这个性格？感觉他来这个恋综解放天性了。还好吧，不就是拽了点。我挑了又挑，决定还是雨露均沾。我给小鲜肉周然发送了短信，短信内容：做舔狗是不会有结果的。此番壮举，热搜又炸了。井号周然舔狗瞬间空降热搜井号。不过让我意外的是，还有一条热搜也一同空降了。井号江银精神状态井号。他来这综艺是相亲的还是发疯的？真的没人担心这位姐的精神状态吗？江银怎么回事？他今天好反常。江银上这综艺的目的真的是来谈恋爱的吗？迷惑行为。有没有可能周然真的是舔狗？你们骂江银干嘛？亲亲，分析周然的在另一条热搜哦。毫不意外的，当天晚上我只收到了一条短信，是对骆小小爱而不得的宋燕思发给我的。和小说里一样，他怕骆小小不接受自己，所以有意培养一个备胎。很不幸，我就是那个被选中的备胎。今天才发现你很特别。我表情凝重地盯着这条短信，这短信内容是一个字也没变啊。然而弹幕又会错了意。江银这表情，该不会是在想，这都有人给他发短信吧？笑死了，他的表情好嫌弃哦。入住小屋第2天，我和宋燕思被安排在一起做饭。宋燕思戴着一副金丝框眼镜，整个人看起来儒雅随和。从昨天来看，他言谈举止也还算有理。若不是我看小说里我被他虐得死去活来，我现在一定好感倍增。待会儿一起去超市准备食材吧。宋燕思拿着一个小小的笔记本，里面写满了他刚刚问大家喜欢吃的菜。我瞥了一眼本子，问：你做饭很好？他抬手扶了扶眼镜，笑道：还不错。你想吃什么？说不定我也可以做。人模狗样的。我不挑，你做什么，我吃什么。我双手抱臂，敲着腿坐在沙发上，笑得暧昧。没心眼的观众却磕起了 CP。为什么我觉得这俩有点内味了？是我的错觉吗？楼上不是错觉，我也磕到了，眼神拉丝嗷嗷。江银那个眼神，我的天，挑逗中带着占有欲 KDL。
势均力敌 CP， 我入股了。没想到我的演技这样牛，骗过宋燕思就算了，还能骗过观众。宋燕思只是微微挑眉，嘴角噙着一抹若有若无的笑，说：那我今晚可千万不能辜负你。他这句话说完，我们已经有 CP 名了。弹幕：姜丝 CP 大发，高举姜丝 CP 大旗。好土的 CP 名，极限拉扯啊！就一个眼神而已，你们解读真多。其实还真没解读错。小说里是宋燕思单方面勾引我，又吊着我追女主，如今是2个千年的狐狸互玩聊斋。想不到吧？看起来这么恋爱脑的，我已经封心所爱了。宋燕思这么喜欢勾，那我就摆出一副上钩的样子，然后坚决不投他。他勾引我不就是为了那点心动短信吗？不给。我和宋燕思去超市买食材时，他1次摸手，2次摸头，我全部躲开了。躲开后，我还偏偏一副无辜的样子，抓起旁边的胡萝卜，你看这个胡萝卜是不是长得巨可爱啊？你看这个大西红柿，我和你说西红柿最有营养了，我就喜欢吃西红柿。我在超市表现得十分活泼，活泼的让宋燕思根本抓不到我。眼看着他脸上的假笑快挂不住了，我眼唇轻笑，故作娇羞：宋燕思，今晚让我一个人给你打下手吧。缺心眼的弹幕磕起了 CP。 我操，我还是第一次见江银这么小女人，她好爱她，呜呜，好宠好甜啊。她在闹，她在笑。你们注意到没？好几次宋燕思想摸江银的手都没摸到，我要笑死了，哈哈哈。一个人打下手是想要做饭2人世界吗？江银好会啊！救命，这个女的昨天这么针对其他3个男的，人品败坏，反正我是磕不起来。真的，看江银好不顺眼。宋燕思似乎对我的请求有些意外，接着拿出了堪比影帝的演技。好啊，我不会让你太累的。她大概自认为笑得无比真诚，我却看到了大学学表演时表演老师对我说的话：演戏就要学会融入角色，带入情感，你们一个个的，若是不感受人物的情绪去理解台词，那么你的表演就一定会显得很假。是的，很假，到底是没演过戏的。拍几个 MV 的经验就和没有一样。然而内行人看门道，外行人看热闹。弹幕狂刷，互相奔赴。其实我提出来单独给他打下手是有原因的，因为今晚有一个修罗场，骆小小会主动凑过来问我们做这么多菜需不需要帮忙。他来帮忙后，观众狂磕他和宋燕思的 CP， 甚至还有很多刚才磕了我和宋燕思的人反水，说什么宋燕思这才是见到喜欢的人的表情，刚刚对我都是礼貌而已。一进小屋，骆小小就迎了上来，语气甜甜：辛苦银姐了，你们买了好多啊，今晚晚饭一定很丰盛吧？我板着脸冷冷道：一般。骆小小的脸色变了一瞬，又挤出笑容：要不要我帮你们啊？我帮你们打下手啊。我转头直视着宋燕思，勾起嘴角。她和我对视了一瞬，表情略微不自然地别过脸。你银姐说要当给我唯一一个打下手的。我努力维持住自己的表情，不让她崩掉。搞背刺是吧？我扭头对骆小小弯眸一笑：骆小姐可以给我打下手啊，帮帮我吗？骆小小神情尴尬了1秒，陪笑：好啊，能帮银姐是我的荣幸。因为这档恋综第1期很炸裂，所以吸引了很多原本不看恋综的受众。当恋综观众刷修罗场啊尖叫时，这批观众已经开始各种解读微表情了。江银一回来就变脸，我打赌这里面一定有他很讨厌的人。前面的赌啥呢？很明显，除了宋燕思，这姐一个都瞧不起。你们不觉得刚刚骆小小和江银的表情很耐人寻味吗？江银肯定不喜欢他。确实，我感觉骆小小要尴尬的原地转圈了。一想起待会儿宋燕思要和我们2个一起做饭，我就觉得便宜了这家伙。为了不让宋燕思如愿，我对正准备下楼的周然叫道：周然，过来，你来帮骆小小打下手吧。啊，银姐，这不好吧？周然犹犹豫豫的，果然只配暗恋。我手一摆，刚想去找顶流，周然立马改嘴：姐，我打下手。这时候轮到骆小小不悦了：银姐，我不用帮忙，我本就是来帮你的。我双手一摊，既然大家这么喜欢帮忙，那干脆一起做，我就不做了，我给你们拍照录视频，留下爱的回忆。说着，我掏出手机，打开摄像头。宋燕思为了维持自己儒雅随和的人设，硬生生挤出一个笑容，故作无奈：你啊。
我没忍住翻了个白眼，对着镜头用口型吐槽道：油腻。可能宋燕思永远也想不到，他是以这种方式上了关于这档恋综的第一个热搜。井号宋燕思，油腻井号。做饭全程，因为我的打扰，宋燕思没能和骆小小说上一句话，只能看着他与周然打得火热。然而弹幕却曲解了我的行为。这是爱吧，是爱吧，江银对宋燕思占有欲好高啊，没让骆小小和宋燕思搭上一句话。这江银未免有点太过了吧，这么针对骆小小。我咋觉得这网红更绿茶啊，明明节目组安排好了两人做今天的晚餐，他非要上去掺和，谁不知道恋综厨房最有看头。我不管，这两人一定是双向奔赴。直到我对镜头翻了个白眼，弹幕才转变画风。刚刚江银是不是翻了个白眼？我靠，他用口型说了啥？好像是油腻。我操，哈哈哈哈，我要笑不活了。刚刚说双向奔赴的给我站出来。吃饭时，骆小小突然胃疼，跑去厕所吐了好久，一瞬间4个男人都跑去关怀了，就留下我和另外2位女嘉宾。石曼和黎佳的表情明显不悦，饭也没吃几口，全场只有我一个人吃得比谁都香。我仔细想了想，给石曼和黎佳各自夹了块肉，然后轻声贿赂道：不要发短信给宋燕思。石曼、黎佳2人。我又朝着2位姐姐眨眨眼，语出惊人，她也是舔狗，还贼自信。当天晚上给心动对象发送短信时，我的弹幕画风和别人完全不一致。来看银姐选妃了，我感觉只有她参加的不是恋综，哈哈哈。你弟后宫综，我说的。救命，她选妃的表情好拽好坏啊，突然觉得她好适合演反派。我摸着下巴选了好一会儿，最终发给了顶流。短信内容：爱是一道光，绿到你发慌。我满意的摸了摸下巴，觉得自己简直是个幽默的小天才。毫不意外，几分钟后，顶流沈佳旭快乐地飞上了热搜。井号沈佳旭被绿井号，井号沈佳旭爱是一道光井号，井号沈佳旭绿到你发慌井号。网友纷纷开始猜测，江银一定是知道些什么，对吧？沈佳旭都没女朋友，哪来的被绿啊？我说江银别太离谱，他都赶上恋综了，有什么不可能的？我说你们粉丝也都省省吧。江银要笑死我，这档恋综不能没有他。入住小屋第3天，节目组安排男嘉宾准备约会，虽然和这其中任何一个男人约会都提不起我的兴趣，但我至少是个女明星，所以我当天就去做了头发。美貌才是第一生产力。今天在外面折腾了一天，晚上回去还要发短信，我又苦恼了起来。我的发短信环节已经被节目专门做成了一个合集。最爱看银姐翻牌子了，这节每次发短信都没把男嘉宾当人看，我也觉得好没礼貌哦。要不是他足够火，我真的会怀疑他想火想疯了。从最近微博吧的那些料来看，这里头男嘉宾房子他的连房梁都没了，好吧？我要是江银，也不把他们当人看。上面的你又知道了，真是造谣一句话，辟谣跑断腿。前面的粉丝吧，你都不知道真相，你辟哪门子谣？而此时的我正摸着下巴若有所思。今天轮到影帝贺以天了吧？我点开他的头像，开始编辑短信。你演技真好。结果这一次我把自己整上热搜了。井号江银炒作井号。我早就说了，这姐就是爱炒作吧。现在轮到影帝说不出什么了吧？他粉丝还说什么选妃，笑死。就是我记得这姐昨天可是一条短信都没收到，喜提恋综零票女，要笑死谁。我感觉大家都开始反感她了，看她自己做的。这姐终于翻车了，上个恋赠简直给她在热搜上买了套房。于是收短信环节，我盯着那4条短信沉默了。姐姐，明天和我一起去游乐园吗？想和你一起坐过山车，带你去看相声。利口被流，选小吉他，敢来吗？出新蓝色。我的眉头狠狠抽动，尴尬的脚趾抓地。我的粉丝瞬间支棱起来，哈哈哈哈，这打脸来得太及时了吧。银姐现在是全票恋综女，绝了。这几个发短信的生怕银姐不知道是她发的，笑死了。发短信还暗示自己是谁，这是有多想和我们银姐约会哦？恋综人气女气死，黑子嘿嘿。我的粉丝是高兴了，我却感到不妙。这几个怕不是想带我约会，而是想把我灭口吧？小说里也没这一趴啊。无所谓，勇敢将将，
不怕困难。入住小屋第4天，为了今天的约会，我们女嘉宾都打扮得光鲜亮丽。节目组在桌上摆了4个摆件，分别是摩天轮、吉他、鲸鱼、相声小人。每一个摆件代表一个约会，一位男嘉宾。作为一口气收到4条短信的人气恋综女，我一看就知道这些都是谁的约会。我们4个女生扔了一轮筛子，然后按顺序选摆件。轮到我的时候，只剩相声小人和鲸鱼了。我本人是很喜欢听相声的，所以我选鲸鱼。就凭某顶流那句敢来吗，我就偏要去。到达约会地点前，我以为会是什么水族馆之类的地方，结果是去泡温泉。当我刚换好衣服，走到温泉池子准备下水时，池子里多了2个男人。沈佳旭揶揄地看着我，眼底充满了嘲写。我知道他想整我，但我没想到他会如此大胆。这里是有节目组随同拍摄且同步直播的，他想闹翻天吗？池子里多出来的2个中年油腻男，一看到我就笑着对沈佳旭说：“江银啊，我知道，挺漂亮的，就是泡个温泉还这么保守。”另一个顶着啤酒肚的男人用下巴指了指我，他今天来和你约会就穿成这样，你亏了啊。沈佳旭笑了，用审视的目光上下扫了我一眼，嘲讽道：“太小了，没料，不喜欢。”看到这一幕的弹幕直接炸了。我靠，谁能告诉我这不是一个恋综吗？怎么在4X？ 我觉得这当恋综的人都疯了。沈佳旭抽什么风？不是约会吗？我站在温泉台上，没有下水，扫视了一眼在座的所有人，笑意盈盈。可我就喜欢小小的，哥哥小小的就很可爱哦，用起来就像按摩。沈佳旭的脸瞬间拉了下去，旁边的油腻男连忙找补，一唱一和。我看电视还以为你现实里应该是个清纯的女人，怎么这么放荡？你们女的就爱装，穿这么保守，装什么清纯？她那身材露出来，我也不爱看。我歪了歪头，顺手拿起一个盆栽，笑道：“你们男人一个个肥头大耳啤酒肚，倒是自信得很，那圆滚滚的肚子露出来四处晃，简直堪比野猪。”全场静默1秒后，普信男破防了：“你不也就是戏子，你高贵什么？你们女的最后不还是要嫁人？也不知道陪过多少男人，你陪人的时候敢说他们像野猪吗？”我拿着盆栽的手微微一顿，接着直接摔向了造黄谣的男人，场面一度混乱。那个男人想冲过来打我，却被工作人员拦下，只得不停地大骂我是臭婊子。我被工作人员拥护着，笑着对他竖了个中指。工作人员把我护上车后，经纪人的电话就打了过来。我以为他要骂我，要和我解约，可我已经无所谓了，大不了被软封杀。我接起电话，情绪稳定，语气平和：“刘姐，你还好吗？有没有受伤？”我愣了2秒，没想到他第一句话居然是关心我。没事，刘姐，没事就好，你先回去，我找人公关了。刘姐急急忙忙地挂了电话。她居然没有训斥我。虽然我一直被公司放养，但几乎每次出事，刘姐给我打电话都是一顿皮。我打开微博，我果然上了热搜。井号江银打人，井号江银好帅，井号沈佳旭小井号沈佳旭江银有一腿，井号沈佳旭恶臭男，井号。我打人的热搜热度最高，第2个便是井号沈佳旭小井号。沈佳旭和他那2个朋友好恶臭啊，怎么交得到这么恶臭的朋友？人以群分吧。这波我站江银，这几个男的就该被打。沈佳旭怎么了？他又没骂江银，是江银先打的人好吗？你们看到江银走的时候对那男的竖中指了吗？帅爆了。看到了，那男的无能狂怒：“银姐好帅，黑转粉了。”救命，受不了沈佳旭了，我真的想脱粉了。沈佳旭这算是他防吗？虽然还是有很多骂我的，但绝大多数都站我这边。第一次上热搜被骂，我没有翻白眼。回到小屋，大家应该是都听说了我和沈佳旭的事，所以餐桌上的氛围很沉重。不过弹幕氛围却很欢乐。白天4X 热搜来的，我就想看看今晚还有什么瓜，这次我要第一个吃。江银和沈佳旭居然还能相安无事坐在同一张桌子上吃饭，怎么还不打起来？我好激动，苍蝇搓手 JPG。白天的视频简直就是爽文，快啊，快打起来，我就爱看这种的，呜呜。银姐威武，银姐快上，掀开沈某的假面。吃饭的时候，骆小小突然又不舒服起来，跑去厕所吐。我突然意识到什么，
这篇小说女主和男主貌似是吵架了，女主赌气上恋综，男主为了追女主也跑去上恋综，却没想到女主早就怀了男主的孩子，这次是在孕吐呢。我不怀好意地勾起嘴角，打开了微博直播。Hi everyone， 我是你们的江银。我知道人类都有八卦之心，今天人美心善的江银小天使将毫不吝啬地向你们分享八卦。我的直播间瞬间沦陷，我操，江银开直播了，银姐真的好牛，我就知道今晚我不会错过。啊，什么瓜，银姐我爱你，你快说。天哪，都疯了吧。我将摄像头转向骆小小，解说道，你们猜这是什么？我微微一笑，口齿清晰，铿锵有力，是孕吐。哈哈，想知道孩子是谁的吗？然而一旁的沈家旭沉着脸就想打掉我的手机，直接被我躲开。关心骆小小的其他几个男人立马起身，脸色发白地看着我。他突然朝我嘶吼，江银，你他妈发什么疯？关掉，我再说一遍，关掉直播。我拿着手机，语气变得极冷，我凭什么关？节目现在也在直播，你怎么不去拍掉节目组的摄像机？哈，还是说沈家旭你心虚了？对方安静了一瞬，想抢过我的手机公开。我直接躲到石曼身后，对着镜头嘻嘻一笑，你们看，他破防了。这么明显的事情，弹幕居然还在猜。所以骆小小的孩子真的是沈家旭的？不应该吧，沈家旭就不能保护女嘉宾隐私吗？你们不觉得江银这样很卑鄙？上面的还喜呢，他这反应不是他的还是谁的？我看其他几位男嘉宾的表情也不像是演的，反正我不相信是沈家旭的，他再冲动也只是个孩子，他才多大？我笑了，对着镜头嘲讽道，这还不够明显，当然是你们心爱的哥哥啦。哥哥用你们的钱养嫂子啦，还不快感恩戴德给哥哥打奶粉钱？什么？真的不知道哥哥是谁吗？当然是刚刚打手机那位啊。我还没把风发完，节目组就停了直播，这节目是录不下去了。当晚工作人员就把我们几个嘉宾分开，一个个都去住了酒店。热搜爆了3天3夜。沈家旭发微博想挽回颜面，结果被骂得更惨。他说，是的，我们有一个孩子。我也上了一个热搜，跟着沈家旭一起爆了3天3夜。井号江银，恋综大女主井号。难怪我说银姐一进来就提醒沈家旭勿忘初心，原来是提醒粉丝啊。我哭了，银姐 YYDS， 史上最强恋综女，银姐我的神，救命！那天晚上我就在现场，姐妹们，我目睹全程，银姐真的撒疯了。我作证，那晚仿佛爽文照进现实，我就知道会有大事发生。这才是我爱看的恋综大女主爽文。我不该骂银姐的，沈某居然背着我们隐婚生子，孩子房子要她哭了。同上，沈某不值得，我要换粉江银了，粉她比较爽。而本来应该上完这档恋综后爆火的骆小小，却被人遗忘在角落里。只有大家痛骂沈家旭的时候，才会提一嘴骆小小。我真的要哭死！沈家旭，你背着我们隐婚生子就算了，还带着对象一起上恋综，简直狼心狗肺。不是我说 ，C 位队内第一个塌房都算了，怎么眼光这么差？找的什么嫂子啊？丑死了！作为妈粉，他想谈恋爱我不反对，但起码不要骗人，眼光差成这样，以后孩子得丑成什么样？不是我说，沈家旭的粉丝们，他自己长得也不咋的好吧？粉丝滤镜能不能别那么重？他配骆小小绰绰有余，这种爱豆就该呼穿地心。大家别哭了，我已经脱粉回踩了。后来沈家旭的站姐又一个个放出了一堆沈家旭和骆小小的照片，纷纷表示失望至极，脱粉了，江湖永不相见。沈家旭和骆小小赔了违约金后，节目就以这种荒谬的形式停播了。而我的身价水涨船高，邀请我去参加的综艺开价一个比一个高。毕竟虽然之前的恋综停播了，但已经赚足了眼球，只是播出几期，节目组就挣得盆满钵满。采访记者，江小姐，请问您是怎么知道沈某某、肖音隐婚生子的？我摆摆手，圈子里那点事罢了。记者，那您当初参加恋综是出于什么心理呢？我恋爱脑。记者笑，可是观众都说你一进去就开始发疯。女二歌后石曼，并记者拿出手卡，很多网友把那几期综艺扒烂了，解读了好几遍，得出了几个瓜。现在因网友要求，想让您再爆几个瓜，您愿意吗？我微微一笑，已经暗示了很多了，这届网友都很聪明。记者，
那网友都说您对宋某某、萧音爱而不得，这也是真的吗？我蹙起眉，假的，在线打假。后来宋燕思发微博，可我是真的，这段时间对江小姐提起了很大的兴趣。艾特江银，我没有在底下回复，只是发了条隔空对话的微博。老娘要独美，微笑 JPG， 热搜又炸了。井号江银，独美井号宋燕思，表白被拒井号银姐真是永远不会让我失望。狗男人都离我们银姐远一点，要独美，永远不要靠近男人。拜鲁迅，虽然我的 CP 又逼了，但是我好爽是怎么回事？要什么 CP 就要独美，就要大女主。我点开书架，那本小说已经找不到了。我觉醒了，并且改写了。